城南的金针堂刚开半月，青砖黛瓦的门脸不算起眼，可此刻门庭若市，排队的百姓从门槛一直排到了巷口。说话声、咳嗽声混着秋风里的桂花香，热闹得不像个医馆。我坐在里间的诊案后，指尖捏着一枚寸许长的金针，目光沉静地落在眼前病人的手腕上。病人是个中年汉子，患偏头疼3年，寻遍了金陵城的名医都不见好，听闻我这金针堂的沈大夫有金针渡厄的本事，特意一大早便来排队。放松，莫要紧张。我轻声开口，声音带着几分刻意压低的温和。指尖微微用力，金针如灵蛇般刺入病人额角的穴位，手法快的只留下一道残影。病人只觉额角一麻，原本突突直跳的痛感竟瞬间消散了大半，不由得惊道：沈大夫，神了，真神了。我淡淡颔首，收回金针，用干净的棉巾擦了擦指尖。3日后再来复诊，这几日忌辛辣生冷，少熬夜劳作。说着，提笔在宣纸上写下药方，字迹清隽有力，却带着几分刻意藏起的锋芒。病人千恩万谢地接过药方，转身对着诊案旁的功德箱投了几枚铜钱，才欢天喜地地离开。下一位。我抬眼看向门口候着的学徒，学徒应声上前，正要引下一位病人进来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马蹄声，紧接着便是吱呀一声巨响，医馆的木门被人一脚踹开，寒风裹挟着枯叶涌了进来，排队的百姓吓得纷纷后退。原本喧闹的医馆瞬间安静下来，只剩下几个侍卫腰间佩刀碰撞的清脆声响。为首的是个身着玄色劲装的汉子，面容冷峻，眼神如鹰隼般锐利，扫视了一圈医馆后，目光直直落在我身上。哪位是沈清言沈大夫？我捏着金针的指尖微微一顿，心头莫名一跳。这声音，这气场，分明是王府的侍卫。金陵城里敢如此张扬行事的王府，屈指可数。我便是。我缓缓起身，身形站得笔直，脸上依旧维持着平静。不知几位壮士寻我何事？我家世子遇刺重伤，特来请沈大夫出诊。为首的侍卫语气不容置喙，侧身让出身后的担架。担架有2名侍卫抬着，上面铺着玄色的锦缎，锦缎上浸着大片暗红的血迹，触目惊心。我的目光落在担架上那人的脸上，只一眼便如遭雷击，浑身的血液都仿佛在瞬间凝固了。是他，萧金寒。4年了，我以为我早已将这个名字、这张脸从心底彻底抹去，可此刻再见，那些被刻意压抑的记忆还是如潮水般涌了上来，带着刺骨的寒意和难以言喻的酸涩。他躺在担架上，脸色苍白如纸，唇瓣毫无血色，额角缠着厚厚的纱布，纱布下还在渗着血，双目紧闭，眉头紧蹙，像是承受着极大的痛苦。可即便如此，也难掩他眉眼间的英气与金贵。镇北王世子萧金寒，4年前那个在江南水乡的雨夜里与我有过一夜纠葛，让我珠胎暗结，又让我不得不远走他乡的男人。沈大夫。为首的侍卫见我愣着不动，语气多了几分催促。我家世子伤势危重，耽搁不得。我猛地回神，指尖的金针几乎要被我捏断，心绪大乱，无数念头在脑海里翻涌。他怎么会遇刺？他来金陵做什么？我该不该救他？我此番带安安回京，本是为了寻一味治疗安安心疾的罕见药材冰魄莲。安安自小体弱，心疾时常发作，我遍查古籍，得知唯有金陵城外寒潭深处的冰魄莲能缓解他的病情。为了方便寻药，也为了掩人耳目，我才开了这家金针堂，只想低调避世。待寻到冰魄莲，便立刻离开，从未想过会与萧金寒狭路相逢。沈大夫，还请速速动身。另一名侍卫见我迟迟不应，已然有些不耐烦，手按在了腰间的刀柄上，眼神里带着威胁。排队的百姓们吓得大气不敢出，纷纷低下头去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头的波澜，脸上恢复了医者的冷静。医馆之内不便诊治重伤之人，且我这金针堂刚开，尚有病人等候，还请几位稍等片刻，待我处理完手头的病人，便随你们走。不行。为首的侍卫断然拒绝。世子伤势危急，每一刻都关乎性命，岂能等你处理完这些无关紧要的病人？说着，他对着身后的侍卫使了个眼色，把沈大夫请走。2名侍卫立刻上前就要来拉我，我身形一侧，巧妙地避开了他们的拉扯，指尖的金针在阳光下闪了闪，语气冷了几分。我乃医者，救死扶伤是本分，但也有我的规矩。你们如此强闯医馆，惊扰病患，
若是传了出去，有损的可是镇北王府的名声。为首的侍卫脸色一变，显然没想到我一个弱女子竟敢如此顶撞他。他盯着我指尖的金针，又看了看周围百姓们探究的目光，终究是收敛了几分戾气。好，我给你半炷香的时间，处理完这些病人，立刻跟我们走。不必半炷香。我转身回到诊案后，目光扫过剩下的几位病人。诸位，今日医馆突发变故，恐难再为大家诊治。这是我为大家准备的致歉药包，里面是些常用的药材，还请各位先行回府，改日再来。说着，我示意学徒拿出早已备好的药包，分发给排队的百姓。百姓们本就被刚才的阵仗吓得不轻，此刻见有台阶下，纷纷接过药包道谢，很快便散去了。医馆里瞬间空旷下来，只剩下我、学徒以及萧金寒带来的一众侍卫。寒风从敞开的门里灌进来，吹动了我耳边的碎发，也吹动了担架上那片刺目的血迹。现在可以走了。我收起金针，将诊案上的药方和药材整理好，对为首的侍卫说道：沈大夫，请。为首的侍卫做了个请的手势，目光却依旧紧紧盯着我，像是怕我跑了。我走到担架旁，目光再次落在萧金寒的脸上。他的呼吸很微弱，胸口起伏极浅，额角的血还在渗，看起来确实伤势严重。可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哪里不对劲。他的脸色虽然苍白，但唇瓣的颜色却并非重伤之人该有的青灰，反而带着一丝极淡的红润。是我的错觉吗？我压下心头的疑虑，对侍卫道：世子伤势过重，不宜颠簸，你们抬着担架跟在我身后，从侧门走，莫要再惊扰旁人。侍卫们没有异议，抬着担架跟在我身后，从医馆的侧门走了出去。侧门外停着一辆装饰华丽的玄色马车，马车周围站着不少侍卫，戒备森严。沈大夫，请上车。为首的侍卫掀开马车的车帘，我弯腰钻进马车，侍卫们随后抬着担架也上了马车后面的拖车。马车缓缓驶动，车轮碾过青石板路，发出咕噜咕噜的声响。我坐在马车里，指尖冰凉。4年的时光仿佛就在昨天。4年前，我还是江南沈家庄的大小姐。沈家庄世代行医，尤以金针术闻名。我自幼便跟着祖父学习金针术，天赋异禀，不到18岁便已深得祖父真传。那年暮春，江南下着连绵的细雨，我奉祖父之命，去城外的山神庙为一位孤寡老人送药。回城的路上遇到了被追杀的萧金寒，他那时一身白衣染血，倒在泥泞的路上，胸口插着一支羽箭，气息奄奄。医者仁心，我无法见死不救，便将他拖到了山神庙后面的破庙里，用随身携带的金针为他止血疗伤，又冒雨下山取了药材，细心照料。萧金寒醒来后对我感激不尽，他说他是京城来的商人，遭人暗算。我信了他的话，每日为他换药疗伤，陪他说话解闷。他学识渊博，谈吐风趣，对江南的风土人情充满了好奇。我从未出过江南，对京城的繁华也心生向往。我们一起在细雨中漫步，一起在荷塘边听蛙鸣，一起在山神庙里看日出。相处的时光短暂而美好，我竟不知不觉对他动了心。在一个月色皎洁的夜晚，破庙里只有一盏昏黄的油灯。他突然握住我的手，眼神灼热地看着我。青言，我心悦你，待我处理完手头的事，便来沈家庄提亲，娶你为妻。我当时羞红了脸，心跳得如同擂鼓，却还是点了点头。那一晚，我们逾越了礼教的界限，结下了不解之缘。本以为是良缘的开始，没想到却是噩梦的序幕。第二天清晨，我醒来时，破庙里已经没了萧金寒的身影，只在石桌上留下了一锭沉甸甸的银锭，还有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多谢姑娘救命之恩，此银锭全当报答，后会无期。我拿着那张纸条如坠冰窟。原来他说的心悦，他说的提亲，全都是假的。在他眼里，我与那些可以用银钱打发的女子并无不同。我心灰意冷地回到沈家庄，本想将这段屈辱的过往深埋心底，却没想到1个月后，我发现自己怀孕了。未婚先孕，在封建礼教森严的江南，是足以毁了沈家庄名声的大事。祖父得知后，气得当场晕了过去。醒来后，他看着我，痛心疾首地说：青言，你怎么能做出这等糊涂事？我跪在祖父面前，哭着解释，却百口莫辩。萧金寒早已没了踪影，我连他的真实身份都不知道，如何证明这段感情的存在？为了保全沈家庄的名声，祖父只能对外宣称我染了恶疾，需要去外地静养。暗地里，他给了我一笔钱，让我带着一个忠心的老仆远走他乡。
我离开了生我养我的沈家庄，辗转流离，最终在一个偏远的小镇定居下来。10月怀胎，历经千辛万苦，我生下了安安。安安生下来就体弱，还患有心疾。为了给他治病，我耗尽了祖父给的钱财，只能重操旧业，靠行医为生。这4年里，我从未放弃过寻找萧金寒。我想问问他，当初为何要欺骗我，为何要如此绝情？可我走遍了周边的城镇，都没有他的消息。直到半年前，我从一个来往于京城和江南的商人嘴里得知，4年前在江南被追杀的根本不是什么商人，而是当朝镇北王世子萧金寒。那一刻，我所有的爱恋都变成了怨恨。他不仅欺骗了我的感情，还让我和安安承受了4年的苦难。若不是为了安安的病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再踏足京城这片土地，更不想再见到这个毁了我一生的男人。马车突然停下，打断了我的思绪。为首的侍卫掀开马车帘子，沉声道：“沈大夫，镇北王府到了。”我定了定神，深吸一口气，推开车门走了下去。镇北王府果然气派非凡，朱红的大门，鎏金的门环，门口站着2尊威武的石狮子。府内亭台楼阁雕梁画栋，假山流水，错落有致。只是此刻王府内气氛凝重，侍卫们穿梭往来，神色匆匆，显然是因为萧金寒遇刺一事。侍卫们抬着担架，带我走进了一座名为惊鸿院的院落。院落布置得精致典雅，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药香。侍卫们将担架放在房间中央的软榻上，便退了出去，只留下为首的那个侍卫守在门口。沈大夫还请速速为世子诊治。门口的侍卫说道。我走到软榻旁，看着躺在上面的萧金寒，他依旧双目紧闭，眉头紧蹙，额角的纱布已经被血浸透。我伸出手，指尖悬在他的手腕上方，犹豫了片刻，终究还是放了上去。指尖刚一触碰到他的手腕，我便愣住了。他的脉象沉稳有力，根本不像是重伤之人该有的脉象。我心中一动，又仔细诊了诊，确认自己没有诊错。他的脉象不仅平稳，而且气血充盈，只是比常人稍弱了几分，显然是刻意压制的结果。他在装伤，这个念头一冒出来，我心中的怨恨瞬间被一股莫名的怒火取代。他不仅欺骗了我4年，如今还装伤来戏耍我，他到底想干什么？我压下心头的怒火，嘴角勾起一抹冷笑。既然他想装，那我便陪他好好玩玩。我收回手，故意皱起眉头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世子伤势危重，心脉受损，气息奄奄，怕是凶多吉少啊。门口的侍卫闻言，脸色大变，急忙冲了进来。沈大夫，你说什么？世子他真的没救了吗？我没有理会侍卫，伸手掀开了萧金寒额角的纱布。纱布下的伤口确实不浅，血流的也不少，但伤口的位置很巧妙，避开了要害，显然是有人刻意为之。伤口虽深，但尚可处理。只是世子心脉受损严重，我这金针术虽能暂缓他的伤势，却也只能尽人事，听天命。我一边说，一边从随身携带的药箱里拿出金针和药材，故作凝重地准备治疗。我拿起一枚金针，对准萧金寒胸口的一个穴位，看似要刺入，实则指尖只是轻轻一点，并未真的下针。这个穴位是个哑穴，若是真的刺入，萧金寒至少要半个时辰说不出话来。我就是要看看他装到什么时候。就在我的指尖即将触碰到他的皮肤时，原本双目紧闭的萧金寒突然睁开了眼睛，他的眼神锐利如刀，直直地盯着我，没有丝毫的虚弱，反而带着几分玩味和探究。我心中一惊，指尖猛地一顿，金针险些掉落在地。沈大夫这是想对本世子做什么？萧金寒的声音低沉沙哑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，完全没有重伤之人的虚弱。门口的侍卫也愣住了，看着突然醒来的萧金寒，满脸的不可思议。世子，您醒了？您不是伤势危重吗？萧金寒没有理会侍卫，目光依旧紧锁着我，嘴角勾起一抹似笑非笑的弧度。怎么，沈大夫见到本世子醒了？很惊讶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压下心头的慌乱，收起金针，脸上恢复了平静。世子既然醒了，那便是万幸，看来是我诊错了脉，世子的伤势并无大碍。诊错脉。萧金寒坐起身，靠在软榻的银枕上，目光在我脸上流连，像是要将我的模样刻进骨子里。沈大夫的金针术天下闻名，怎么会轻易诊错脉？怕是故意为之吧？我的心猛地一沉，他看出我在捉弄他了。世子说笑了。我避开他的目光，
转身收拾药箱。既然世子无碍，那我便告辞了。站住！萧金寒的声音带着几分冷意。沈大夫救了本世子，本世子还未报答，怎么能让你就这么走了？我脚步一顿，没有回头，举手之劳。世子不必放在心上，告辞。本世子说的不是这次。萧金寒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带着几分不易察觉的沙哑。4年前，江南山神庙，沈大夫救过我一次，难道忘了？我的身体瞬间僵住，血液仿佛在这一刻凝固了。他记得，他竟然记得4年前的事。我缓缓转过身，看着他，眼神里充满了震惊和怨恨。世子既然记得，那便该记得4年前你离开时留下的那锭银锭和那张纸条。怎么，世子今日又想用钱来打发我？萧金寒的脸色微微一变，眼神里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。轻言当年的事，并非你想的那样。不是我想的那样。我冷笑一声，眼眶微微泛红。那是怎样？是我沈清言不知廉耻，主动勾引你，还是我活该被你欺骗感情，未婚先孕，被家族驱逐，带着孩子颠沛流离4年？这些话我憋了4年，今日终于有机会说出口。每说一句，我的心就像被针扎了一下，疼得厉害。萧金寒的脸色变得苍白，他猛地从软榻上站起来，想要靠近我，却被我后退一步避开了。轻言，你听我解释。他的声音带着几分急切。当年我并非故意要离开你，更不是想用钱打发你，我是被仇家追杀，迫不得已才走的。那张纸条和银锭，是我怕你受到牵连，才故意那样写的。做迫不得已。我嗤笑一声，根本不相信他的话。萧金寒，你以为我还会再相信你吗？4年前你骗了我一次，4年后你又装伤戏耍我，你觉得我还会相信你的鬼话？萧金寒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痛苦和无奈。我知道，无论我说什么，你都不会相信我，但我真的没有骗你。当年我离开你之后，就立刻派人去沈家庄找你，可却得知你已经离开了。我找了你4年，整整4年，我从未放弃过寻找你。几找我？我更加觉得可笑，找我做什么？找我再羞辱我一次吗？还是找我和安安来威胁沈家庄？安安？萧金寒的目光猛地一凝，紧紧盯着我。安安是谁？我心中一紧，才意识到自己不小心说出了安安的名字，我立刻闭紧嘴巴，不再说话。萧金寒见我不肯说，眼神里的探究更深了。安安是你的孩子？我没有回答，只是冷冷地看着他。萧世子，我还有事，先行告辞。说着，我转身就走。可刚走到门口，就听到身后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紧接着一只温热的大手抓住了我的手腕。轻言，你告诉我，安安是不是我的孩子？萧金寒的声音带着几分颤抖，眼神里充满了期待和紧张。他的手很有力，抓得我手腕生疼。我挣扎了几下，却怎么也挣不开。放开我！我怒视着他。萧金寒，你弄疼我了。萧金寒这才意识到自己用力过猛，连忙松开了手，眼神里带着几分歉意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但你必须告诉我，安安是不是我的孩子？我别过脸，不想看他。与你无关。就在这时，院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清脆的孩童声音，带着几分焦急。娘亲，娘亲，你在哪里？安安来找你了。我的心猛地一沉，暗道不好，安安怎么会来这里？我立刻挣脱萧金寒的束缚，快步朝院门外跑去。只见安安穿着一身浅蓝色的小袄，手里拿着一个布偶，正站在院门口。小小的身子在寒风中微微发抖，他的身后跟着一脸焦急的学徒。安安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快步走上前，将安安紧紧搂在怀里，语气里充满了担忧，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安安抬起小脸，一双和萧金寒如出一辙的桃花眼红红的，带着几分委屈。娘亲，我醒来看不见你，就问了药童哥哥，药童哥哥说你被坏人带走了，我就跟过来了。娘亲，你没事吧？我摸了摸安安的头，心疼地说，娘亲没事，安安不怕。药童哥哥说这里是坏人的家，娘亲，我们快走吧。安安搂着我的脖子，小声说道。我点了点头，正要带着安安离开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阵沉重的脚步声。我回头一看，只见萧金寒站在院门口，目光死死地盯着安安，眼神里充满了震惊、难以置信，还有一丝难以言喻的激动。他的目光从安安的脸上缓缓移到我的脸上，又移回安安的脸上，反复几次，嘴唇微微颤抖，说不出一句话来。安安被萧金寒的目光看得有些害怕，往我怀里缩了缩，小声问道，娘亲，这个叔叔是谁呀？
他为什么一直盯着我看？我心中一痛，抱着安安的手臂紧了紧，没有回答安安的问题，只是冷冷地看着萧京寒。萧世子，我的孩子吓到了，请你让开。萧京寒没有让开，他一步步朝我们走来，脚步有些踉跄，眼神里依旧充满了震惊。他伸出手，想要触摸安安的脸，却又怕吓到他，手在半空中停住了。他和我长得一样。萧京寒的声音带着几分哽咽。青言，他是我的孩子，对不对？他是我和你的孩子。安安抬起头，好奇地看着萧京寒，又看了看我，小声说道：娘亲，这个叔叔和我长得好像哦。我闭上眼睛，深吸一口气，再睁开眼时，眼神里已经没有了之前的激动和怨恨，只剩下疲惫和冷漠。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萧京寒，4年前你选择了不告而别，4年后我们母子俩的生活也与你无关。就不有关系。萧京寒猛地抓住我的肩膀，眼神里充满了坚定。青言，他是我的儿子，我不能不管你们母子俩。当年的事是我对不起你，我会弥补你的。我会娶你，给你和安安一个名分，让你们母子俩过上好日子。弥补？我冷笑一声，拍开他的手。萧京寒，你觉得你能用什么来弥补？我和安安受的苦，你能弥补得回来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不需要你的弥补，也不需要什么名分。我只想带着安安，安安稳稳地过日子，再也不想见到你。说着，我抱着安安，绕过萧京寒就要离开。青言！萧京寒在我身后大喊，声音里充满了痛苦。你可以不原谅我，但你不能不让我认我的儿子。安安是镇北王府的世子，他有权知道自己的身世。我脚步一顿，回头看着他，眼神里充满了嘲讽。镇北王府的世子，萧京寒，你是不是忘了，安安是我未婚先孕生下来的？在世人眼里，他是个私生子，是个污点。你觉得让他知道自己的身世，对他来说是好事吗？萧京寒的脸色变得苍白，他张了张嘴，却无法反驳我的话。我不再理会他，抱着安安快步离开了镇北王府。坐上停在王府外的马车，我才长长的舒了一口气，紧绷的神经终于放松了下来。安安趴在我的怀里，小声问道：娘亲，那个叔叔真的是我的爹爹吗？我的心猛地一痛，低头看着安安那双清澈的眼睛，眼眶忍不住泛红。我轻轻抚摸着她的头，沉默了很久，才低声说道：安安，以后不要再问这个问题了，好吗？娘亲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安安似懂非懂地点了点头，紧紧搂住我的脖子。安安听娘亲的话，只要能和娘亲在一起，安安就很开心了。看着安安乖巧的模样，我的心里更加难受。我暗暗发誓，无论如何，我都要保护好安安，绝对不能让她受到任何伤害。马车缓缓驶回金针堂，学徒早已在门口等候。见我们回来，学徒连忙上前，一脸愧疚地说：沈大夫，对不起，是我没看好小公子，让他跟着我跑了出去。举不关你的事。我摇了摇头，抱着安安走进医馆。是我不该把他一个人留在医馆。回到后院的住处，我将安安安顿好，让他先睡一会儿。看着安安熟睡的脸庞，我的思绪又回到了镇北王府。萧京寒的眼神，萧京寒的话不断在我的脑海里浮现。他说他找了我4年，他说他不是故意要离开我，他说他想弥补我和安安，这些话是真的吗？我不敢相信，也不愿意相信。4年前的伤害太深，我已经不敢再轻易相信他的任何话了。可我又无法否认，当看到萧京寒看着安安时那种震惊和激动的眼神，我的心还是有了一丝动摇。他是安安的亲生父亲，这是无法改变的事实。安安有权知道自己的身世，也有权得到父亲的关爱。我陷入了深深的纠结之中，到底该不该告诉安安真相？该不该给萧京寒一个解释的机会？就在我心烦意乱的时候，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敲门声。谁？我警惕地问道。沈大夫，是我。门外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，是镇北王府的那个为首的侍卫。我眉头一皱，心中暗道不好。萧京寒又派人来做什么？我起身走到门口，打开一条门缝，冷冷地看着侍卫。萧世子又有什么事？侍卫手里捧着一个锦盒，递到我面前，恭敬地说：沈大夫，这是世子让我交给您的。世子说，这里面是当年您救他时，他随身携带的一块玉佩。世子说，当年他走得匆忙，没能把这块玉佩留给您，现在物归原主。另外，世子还说，他知道您带小公子回京是为了寻药，他已经派人去寻找冰魄莲了，一旦找到，就会立刻送到您手上。我的目光落在锦盒上，
心中一动，冰魄莲是治疗安安心急的关键药材，我寻了许久都没有下落。萧金寒竟然知道，而且还派人去寻找了。我不需要他的东西，也不需要他的帮助。我强压下心中的波动，冷冷地说道：沈大夫，世子是真心想弥补您和小公子的。侍卫叹了口气，继续说道：世子这些年过得也不容易。4年前他被仇家追杀，身受重伤，好不容易才逃回京城。回到王府后，他立刻就派人去江南找您。可沈家庄的人说您已经离开了，没有留下任何线索。世子这些年一边处理王府的事务，一边派人四处寻找您，从未间断过。这次来金陵也是因为得到消息，说江南有您的踪迹，才特意过来的。侍卫的话让我的心再次动摇起来。如果他说的是真的，那当年的事真的是一场误会。你走吧。我没有接过锦盒，也没有再拒绝，只是淡淡的说道。侍卫将锦盒放在门口的台阶上，恭敬地行了一礼，便转身离开了。我看着门口的锦盒，犹豫了很久，终究还是弯腰将它捡了起来，带回了房间。打开锦盒，里面放着一块温润的白玉佩，玉佩上雕刻着一只展翅欲飞的雄鹰，工艺精湛，一看就价值不菲。玉佩的背面刻着一个小小的金字，这块玉佩我有些眼熟，4年前在山神庙的时候，我好像在萧金寒的腰间见过。我的手指轻轻抚摸着玉佩，心中的纠结越来越深。萧金寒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当年的事到底是不是一场误会？我知道，我不能再这样逃避下去了。为了安安，也为了我自己，我必须弄清楚当年的真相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刚打开金针堂的大门，就看到萧金寒站在门口。他依旧穿着一身玄色的劲装，只是脸色比昨天好了许多，眼神里带着几分期待地看着我。排队的百姓们看到萧金寒，都吓得纷纷后退，议论纷纷。那不是镇北王世子吗？他怎么会在这里？听说沈大夫昨天就是被他的人带走的，难道沈大夫得罪他了？只不会吧，沈大夫医术那么好，人又善良，怎么会得罪世子呢？我皱了皱眉，走到萧金寒面前，压低声音说道：萧世子，这里是医馆，人多眼杂，还请你先离开。萧金寒点了点头，语气温和地说：我知道，我来这里是想请你和安安到王府做客。我已经备好了早膳，也让人打听清楚了。冰魄莲在金陵城外的寒潭深处，只是那里地势险要，不易采摘。我已经派了最精锐的侍卫过去，相信很快就能有结果。我看着他沉默了片刻，说道：萧金寒，我可以给你一个解释的机会，但我希望你能如实告诉我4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萧金寒的眼神一亮，连忙说道：好，只要你愿意听，我什么都告诉你。我们能不能换个地方说？我点了点头。好，你先回去，我处理完医馆的事就带着安安过去。好，我等你。萧金寒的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，像个得到糖果的孩子一样，转身离开了。看着他离开的背影，我心中的石头终于落了一半。不管当年的事是真是假，我都要弄个明白。处理完医馆的病人，已经是中午了。我回到后院，叫醒了安安，带着他朝着镇北王府走去。一路上安安都很兴奋，不停地问东问西。我耐心地回答着他的问题，心里却充满了忐忑。我不知道萧金寒会给我一个怎样的解释，也不知道听完他的解释后，我该如何选择。到了镇北王府，萧金寒早已在门口等候。他看到我们，立刻迎了上来，弯腰想要抱起安安，却被安安躲开了。安安躲在我的身后，只露出一个小脑袋，好奇地看着萧金寒。萧金寒脸上的笑容僵了一下，随即又恢复了温和。安安，叔叔这里有很多好吃的点心，还有好玩的玩具，你要不要和叔叔一起进去看看？安安看了看我，见我点了点头，才小心翼翼地从我的身后走了出来，跟着萧金寒走进了王府。萧金寒将我们带到了一座精致的凉亭里，凉亭里已经摆好了一桌丰盛的早膳。他让下人带着安安去旁边的花园里玩，然后才坐下来，看着我，缓缓开口说道：轻言，4年前的事要从我的身份说起。我静静地听着，没有说话。我是镇北王的独子，从小就被立为世子。镇北王府手握重兵，镇守北疆，一直是朝廷的眼中钉、肉中刺。4年前，皇帝忌惮镇北王府的势力，暗中联合我的叔父，想要除掉我们父子俩，夺取兵权。我叔父早就觊觎王府的权力，自然欣然同意。他们设下圈套，诬陷我父亲通敌叛国，然后派人追杀我，想要斩草除根。我当时身受重伤，
侥幸逃脱，一路向南，最后晕倒在了江南的山神庙外。被你救了。我当时不敢告诉你我的真实身份，一是怕你受到牵连，二是怕你知道后会害怕。我本想等伤势好转，联系上王府的旧部，平定叛乱后再回来找你，光明正大的娶你。可我没想到，我叔父的人很快就追来了。那天早上，我收到了下属的密信，得知他们已经找到了山神庙的位置，马上就要过来了。我知道我不能再待在那里了，否则不仅我会死，你也会受到牵连。我没有时间和你告别，只能留下一锭银锭和一张纸条，故意写的绝情一些，让你以为我是个忘恩负义的人，这样你才不会因为惦记我而受到伤害。我离开山神庙后就和下属会合了，我们一路浴血奋战，好不容易才回到京城。回到王府后，我才知道我父亲已经被皇帝囚禁了。我一边暗中积蓄力量，一边想办法营救我父亲，同时派人去江南找你。可沈家庄的人说你已经离开了，没有留下任何线索。我找了你4年，直到半年前，我才从一个商人嘴里得知，江南有一位擅长金针术的沈大夫，和你的名字一样，我才立刻赶来了金陵。萧金寒说完，眼神里充满了期待地看着我。青言，这就是当年的全部真相。我知道我让你受了很多苦，我对不起你，但我希望你能相信我，我对你的心从来都没有变过。我静静地听着，眼泪早已模糊了双眼。原来当年的事真的是一场误会，他不是故意要离开我，也不是想欺骗我，而是为了保护我。那我父亲呢？我哽咽着问道。我离开沈家庄后就再也没有回过江南，也不知道家里的情况。你放心，沈家庄没事。萧金寒连忙说道。我派人去江南打听你的消息时，也顺便照拂了沈家庄。你祖父身体很好，沈家庄的生意也越来越红火。我本来想早点告诉你的，可一直没有你的消息。听到这里，我再也忍不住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掉了下来。4年的委屈，4年的怨恨，在这一刻终于烟消云散。萧金寒见我哭了，连忙伸出手，想要为我擦眼泪，却又怕我拒绝，手在半空中停住了。我没有躲开，任由他用温热的指尖擦去我的眼泪。青言，对不起。萧金寒的声音带着几分哽咽，让你受了这么多苦，都是我的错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我看着他，点了点头，声音沙哑地说，我原谅你。萧金寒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他猛地将我紧紧搂在怀里，力道大的像是要将我揉进他的骨血里。青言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原谅我。他的声音充满了激动和喜悦，我靠在他的怀里，感受着他温热的体温和有力的心跳，心中充满了安全感。4年的漂泊，4年的孤独，在这一刻终于有了归宿。就在这时，安安的声音传来，娘亲，叔叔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连忙分开，我有些不好意思地擦了擦眼泪。萧金寒则走到安安面前，弯腰抱起她，脸上露出了温柔的笑容。安安，叔叔在和你娘亲说话呢。安安，你愿意叫我一声爹爹吗？安安眨了眨眼睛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萧金寒，小声说道，娘亲，我可以叫他爹爹吗？我点了点头，脸上露出了笑容。可以，安安，他就是你的爹爹。安安抬起头，看着萧金寒，甜甜地叫了一声，爹爹。萧金寒的眼眶瞬间红了，他紧紧地抱着安安，声音哽咽地说，哎，我的好儿子。阳光透过凉亭的缝隙洒下来，照在我们一家3口的身上，温暖而美好。几天后，萧金寒派去采摘冰魄莲的侍卫回来了，成功带回了冰魄莲。我立刻用冰魄莲为安安炼制了丹药，安安服用后，心疾果然好了许多。萧金寒也成功营救了被囚禁的镇北王，平定了叛乱。皇帝见镇北王府势力依旧强大，只能放弃了削弱镇北王府的念头，还下旨恢复了镇北王的爵位和兵权。不久后，萧金寒亲自带着聘礼去了江南沈家庄提亲。祖父见我找到了幸福，安安也有了父亲，十分欣慰，欣然同意了这门亲事。大婚那天，镇北王府张灯结彩，喜气洋洋。我穿着大红的嫁衣，坐在凤冠霞 K 里，看着眼前的萧金寒，脸上露出了幸福的笑容。萧金寒走到我面前，握住我的手，眼神里充满了温柔和宠溺。青言，往后余生，我会好好照顾你和安安，再也不会让你们受一点委屈。我点了点头，靠在他的怀里，轻声说道，往后余生，我们一家3口再也不分开。窗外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一段被误会尘封了4年的情缘，终于在这个深秋迎来了圆满的结局。
而我和萧金寒还有安安，也将在往后的岁月里携手相伴，共度余生。